养生侃侃而谈，健康如约而至。我是你们的好朋友木子。打呼噜是非常常见的一个现象，所以很多人都不当回事儿。但其实打呼噜的危害是有很多的。下面木子就来跟大家说说。首先，我们在打呼噜的时候会出现呼吸暂停的现象，这种现象时间长了就会导致大脑缺氧，并使得人们出现口干舌燥、头昏脑胀等病症，从而就会影响到日常的工作和学习。其次，经常打呼噜会引发很多慢性疾病，像是高血压、脑血栓、糖尿病、中风、心肌梗死等等，这些疾病的出现与打呼噜也是有很大关系的。最后，长时间打呼噜会使得大脑皮层内侧的部分物质结构发生变化，从而就会造成面部皮肤松弛、鱼尾纹滋生、大眼袋等衰老的症状出现。所以打呼噜可不是个能随意忽视的问题，我们在日常生活中最好能减少抽烟喝酒，注意劳逸结合，并适当减肥，这样才能改善打呼噜。好了，本期内容就说到这儿了，大家还有什么问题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